啊，现在就把这两个小家伙带回来了，在杆子上面啊。这条是小公狗，这条是小母狗，这条是黄狗白脸啊，这条就是麻黄的啊，带一点点毛色吧啊，到时候换了毛以后黄狗白脸的啊，这个是大胖子来的，这个就是清瘦型啊，在杆子上面他们都表现出不是很活跃的样子吧啊，但是回到农场就不一样了，很乖，变得很亲人，很乖了啊！特别是这个家伙，他虽然日子短了一点，但是他性格也是比较稳定的啊。这个就是比较日子长一点的啊，都有2个多月了啊，但是他这种性格很稳很定的狗来的，要不叫不浪。今天又到我们这边的杆子了啊，看一下今天能不能够碰到适合大家的小狗啊。啊，今天杆子又有惊喜了啊！看到这种粗毛的土猎犬的这种，有一点烈性的这条狗啊，那个毛也很粗啊，做伴侣犬各方面都行。冻了，今天有点冻啊，搞到丝丝发抖了。这条狗很乖很听话的啊，你不要看它现在这样子，刚出来杆子，有一点怕的啊。每一条狗很多都有，之前也给大家说过了，但是现在你看它品相各方面都可以了啊。耳朵还可以，不是很大啊。等一下就把它拿走，嘿嘿，这个可以。尾巴开始摇来摇去了，对，呀，抓出来看一下。啊，很粗的这个毛发啊，黄狗白脸，很少碰到有，到时候换的毛。很好看的这个样子啊，来，是不是？来，胆子很大喽。这个没有。看一下这个小狗在阳光底下这么漂亮。嘿嘿。你们放过来这边看一下它怎么样？来，颜色就不一样了，是不是？黄狗白脸，带那种灰毛的，到时候换毛就没有了。这个家伙刚出来，胆子有点小的，没事，一叫它就翘起来了，哎。啊，是不是？就叫它就翘起来，坐下，坐啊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哎，乖，叫它坐在这里。啊，这个家伙是4根须的啊，虎狗来的，很胖很胖，肉兜兜的啊。看一下怎么样？如果行就把它拿走，看一下什么舌头的。啊，白舌红舌头的，一点花都没有，可以啊，眼睛清澈，啊。这个小虎狗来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杆子啊挑选了2条小黄狗回来，那就是这2个小家伙了。啊，这个是小母狗，这个是小公狗啊，不是日窝的啊。我们就先说一下这个小母狗吧啊，这个小母狗。啊，是我一到杆子就给我看上的啊，它这一种就是黄狗白脸的啊，麻黄色就是淡黄色吧。它这条小狗是那种是粗毛刷毛啊，很粗的那个毛色，很粗的，很粗糙的啊。这种小狗啊，它这种毛色跟这种毛质呢，它可能带有一点那种烈性啊，那种土猎犬吧啊，也是比较老种的。你看它那个品相啊，各方面呢都是比较好看的啊，很像以前70年代的那种小狗来的啊。它现在都有2个月了啊，只有7斤多吧啊，也是中小体的啊，嘿，好像小猴子一样的脸蛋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今天一到杆子，我看上了它。我就马上把它拿下了啊！这种狗也是比较少见的，很少碰到有这么好的毛质的小狗啊。只是这种狗也是真的比较老种啊，长大那个品相啊各方面呢都是比较下去的啊。这条狗那个性格很温顺、很乖、很沉稳的啊，不叫不闹的啊，这是这样子，很好看的啊。我们就说一下这个小公狗。这个小公狗就不一样了啊，它这种就属于中大体的，长大有40斤以上应该啊。
它这条小狗只有50多天就长得这么胖了啊，所以每一条狗它的生长也不一样的，很胖很壮啊。这个狗还是四根须的啊，这里是4根须的啊，还是交叉手嘞，有时候这种狗啊，在当地啊，我们也叫它福狗。为什么叫福狗呢？因为它胖啊，很有福气的样子啦，看一下了，是不是很有福气的啊？还有这个兜兜了啊，这个是小公狗啊，现在都可能有9斤重左右了，很重啊。所以今天在赶集上面自己运气也是比较好啊，一下子就挑选了2条。这条狗也是怎么说呢？很多人围观的，也很多人想要啊，但是在我手上，我就把它直接拿下了啊！当时也有粉丝在场的看着我拿的啊，所以有时候我们遇到这种狗真的可遇不可求的啊。好了，这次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啊！等一下就放它在这里走一下吧，因为今天下了雨啊，就不放它出去到外面玩了啊。很乖，真的很乖，上手很乖。哎，还有这个小家伙，哎，过来。2个都是性格很稳定、很乖的啊。这个小的可能会带爱叫一点点吧，因为它年纪小啊，没办法的，这个是很正常。等它独立几天就好了。哎，嘿嘿，这2个小家伙很好看的啊。现在就放开它，看它是怎么样。来，大胖子过来，很乖。但是如果没人的时候，它肯定会叫的。它因为刚刚离开母狗，日子短的狗都很多都是这样子的啊。但是这几个就不一样啊，你单独关起来怎么样，它都会很稳很定，不叫不闹的。这个小母狗还会握手啊，这么厉害啊，这么聪明啊。这个是老种啊，蛮好的啊，很活跃了，是不是？这个也是很稳定的。有人它就乖了，没人它就叫啊！这个小家伙，我要独立关它几天的，很胖很壮，不是让2条都。那现在回到来农场就乖了，变乖巧了啊！来，黄口白脸的，那个毛是很粗啊，蛮好的。哎，这个好像两根须哎。是对不对？对，2根须这个还可以，花舌头，身材又好，胆子又大。你看它尾巴，这个就4根须的，好像。对了，4根须的，这个也是红舌头的啊，在杆子上面也拍过看过了啊。所以有时候怎么说呢，胡须的问题呢，很多粉丝也问为什么这样叫，哎，这个都是以前老一辈说下的啊，日龙2虎，3从4富吧，3从4富啊，这个小福狗，富贵狗，很乖，小家伙。现在就这么亲人啊。在杆子上面就不怎么亲人的，所以要看狗吧啊，不是每一条狗都行的。